今天上午非常热，下午就来一场大暴雨，还加冰雹。我现在是在我的遮雨棚下面，你看到处都是水。还好这些月季盆景还是没问题，但是这里有个月季倒了，这个月季倒了，没事。这里也是一棵月季树，也是倒了。这一盆超大天竺葵，这就是我的肉肉，瓷盆都已经打烂了，被风刮下来了，被风刮下来。哎呀，这个盆啊，这个盆还是比较牢固，没有烂，但是肉肉不行了。啊，这个盆没底了，已经没底了，看到没有？这几棵月季树，这个瓷盆已经不行了，打烂了，瓷盆打烂了。这一盆扶好就是的，哎，扶好就是的。这一盆没事，主要是这种瓷盆的，看看这个瓷盆，到处都是根系。这些月季树就没事，因为都修紧了，都修紧了，它的灌木不大了，所以没事。看一下这边，啊，你看我的最高的一棵躲躲藏藏月季树，给它扶起来，啊，完好无损。我这棵没事就 OK 了，这棵今天上午刚刚给它修紧了，这个灌木，所以说要及时修紧啊，树大招风。这边是别人的露台，放在这里的。这是一盆绿地，这里有一棵2米多高的月季树，也是刚刚把灌木给它修紧了一下，不然全部会折断。这是一棵青蒿，还没有嫁接的，已经吹歪了。还好今天这露台损失不大，就是打破了几个花盆，这盆躲躲藏藏也要开了。